哎呀，我的天哪，又整一大筐啥呀？大筐，哎呀，又整这么一大筐，你这咋吃啊这呀？呵，我可有办法，我得买了这么一大筐。你这不瞧这手头劲儿，这买这不错了，这一筐子咱们吃1年，不用买辣椒了。这怎么做呀？这能吃完呀？去年我哥哥他们也要，小叔他们也要，都不够吃。他们说今年多做点，要不然就不能管了，要不然就等着吃的了啊。我跟你说啊，吃饭没有胃口了，你试试我这个盐辣椒啊。你要没交着费，其实我可省的。是呢，家里边都没钱了，你说他就这样吧。我腌的这辣椒啊，开胃又下饭。把这洗好的辣椒子从中间劈成4瓣，劈成这样就行了。劈好的辣椒味，咱们准备1口袋盐，先在盆子底下放上1把盐，再放上1层辣椒味，1层盐，1层辣椒味。咱们全部放好以后，在上边放个鼻子，再压上1盆水，腌它1天，正好味。腌到快黑的时候，咱们掀开看腌出来的这么多水，腌成这样就行了。咱们把它洗2遍，把上边的盐全洗下去，找一个阴凉的地方没有阳光的地方找一个铁丝怎么晒上它。一定要记住，在阴凉的地方晒，别在阳光底下晒。在阳光底下一晒，它就发白了，影响颜色，影响口感。趁这会儿有时间，咱们切点蒜瓣子，切点姜块子，切好了放在一个盘里备用。再放上点橘子皮、桂皮、香叶、花椒、大料，拧点小盐水子扔在里边。锅里加上食用油，油热了放上准备好的配料，用中小火一边熬一边搅，炸的它金黄酥脆，把它捞出来。锅里边再放上1桶生抽，半桶陈醋，根据辣椒多少放这生抽啊，1勺老抽，1勺白糖，把这白糖熬化了，开了锅，关火晾凉。1个小时后，把这淋干水分的辣椒摘下来，把上边的土咱们再洗它一下，把上边的水分一定要淋干它。在里边咱们放上1碗蒜片、小葱倒上亮亮的调料水，有条件的放上半碗子洋葱，戴上个手套摁哒，再待2小时你再吃。别忘了保存收藏，这腌了的一点都不烂。